能跑能动，有时候呢就是万幸，因为呢照顾植物人真的是一辈子的事。有位78岁的黄妈妈，照顾她的儿子长达了39年，每天呢都要帮儿子洗澡、换尿布。而在母亲节前夕，还好有这些小朋友帮黄妈妈的儿子说一声母亲节快乐。幼儿园小朋友统一的服装和发型，排排站，又唱又跳，全都是为了。究竟黄阿嬷有没有到现场呢？在小朋友的欢呼声中，78岁的黄阿嬷终于现身。黄阿嬷的儿子一出生就全身瘫软，呈现近似植物人的状态。而这39年来，更是黄阿嬷一个人在细心照料，但她却一点都不觉得辛苦。没呢，哎呀，阿圣公，咱都刚生的话，应该有照顾的。我们请第一位上台的小朋友献上礼物。为了即将到来的母亲节，小朋友送上了自己做的卡片，也不忘给黄阿嬷一个大大的拥抱。这几天更是把自己的零用钱都一个个投到小猪铺满里头。20块钱怎么来？妈妈给我10块，因为我想要照顾植物人。妈妈帮助植物人。你囡仔都带来足高水，快乐。妈妈就感动了，很感动了。因为电子发票跟千万奖金的影响很明确，是大概衰退有40%。创世基金会坦言，近年来受到景气和电子发票的影响，捐款确实少了不少，也期望大家即使金额不多，也都能用不同的方式奉献自己的爱心。祝阿嬷母亲节快乐！谢谢干部。UDN TV 陈庭云、陈静怡台北报道。